我又开始了一天的工作。今天呢，我跟大家讲一讲，就是现在干的这个活嘛，是这个填场地，是我这主要是跟一些刚开发机不久，就是缺少经验的一些新手司机们，跟你们讲一讲这个关于这个填这种场地的一些细节，要注意哪些细节。今天我主要跟大家讲一讲。下面大家跟随我的镜头来看一看，这种泥巴一样的，不能把它填在一堆，把它散开。填在一堆的话，因为这底下全是水，你要是填都放这一堆的话，水一泡就变成烂泥了。这样填出来的肯定是会陷出来的。像这种石头比较多的这种料，直接推下去就行。如果说倒一车料倒下来，看见它很多烂泥、泥巴多、石头少，得注意了，不能直接这样填下去。你要把这一堆泥巴一朵一朵的把它摊开、散开，不要填在一堆。虽然说这种填场地啊，很简单的一种活，是吧？只要汽车把料拉过来，倒下来，你把它摊开整平就好了，没事。虽然说是很简单的一种活，但是呢，一些新手朋友容易忽略一点细节。忽略什么细节？就是因为你看这个场地啊，它是这个四周都是水，底下都是泥巴，在这上面填料，你看他们的料填的不厚，也就40-50公分厚。如果说这个料很好，石头多，全是大石头，这样填的话还好，车子不会陷。如果说泥巴多，石头少，全是石粉一样的这种，填这种地方就根本就是没用的，车子一压过来直接就陷住了。所以说就是这个细节很重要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啊！希望今天的视频呢，对一些新手司机们有一些帮助啊，希望能够对你们有点帮助。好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